白嘉丽受封最美丽的主持人。2018年自印尼企业家老公黄双安辞世后，白嘉丽就以台湾作为基地，曾传他长期租饭店，宁月烧30万却不砸巨资置产，被赞相当聪明，今也被问到会不会想有第二春，白嘉丽松口了。对于感情一事，现年75岁的白嘉丽说不强求，认为缘分才是最重要的，如果有也会公开。她表示不排斥，我希望，可是目前还没有，并以欢迎欢迎四字来形容目前状态。其实感情并非白嘉丽重心，她经常周游各处行善，心地相当慈悲，也会低调出手捐款，堪称人美心也美。白嘉丽当年在事业巅峰之际闪嫁印尼木材大王黄双安，夫妻俩感情和睦，时常一起出席各大活动。白嘉丽还曾出书《爱在林深处情牵黄双安》，描述住和丈夫一路打拼互相扶持的过程，字里行间流露住对黄双安的爱与崇拜。今天白嘉丽与小提琴大师 Rudolf Koelmann 及瑞士 CHDK 弦乐团以绘画及音乐艺术联手台北市政府，共同关怀弱势为爱发声，除了能将优质的音乐与台湾民众分享外，并且各地主办单位大多将票款捐作公益，白嘉丽感到十分荣幸能共襄盛举。1949年出生的白嘉丽高中时期就经历父母离异，所幸双亲感情没有共识，但对孩子的疼爱不减。喜爱表演的白嘉丽在16岁时加入国军的蓝天康乐团，同时发挥着自己的歌唱才华与语言天赋，不久后当上了中央酒店的报幕员，接连拿了歌唱比赛冠军，又跟台视的歌唱节目签约。1969年群星会试播，这是台湾电视史上第一个以彩色节目讯号播出的现场节目，而被安排第一个上台唱歌的白嘉丽以19岁之姿缔造了生涯里程碑。但就在白嘉丽被封为最美丽主持人，事业如日中天之际，1977年的她突然宣布结婚，嫁给了印尼富商木材大王黄双安。更惊人的是，白嘉丽为了爱情放弃事业，毅然选择离开演艺圈，远赴异乡陪伴丈夫打拼事业。而当时的印尼一点都不发达，连份中文报纸都找不到，遑论白嘉丽在那儿举目无亲。更惨的是，黄双安还因为工作经常不在家，跟白嘉丽形同分居。种种困难让新婚的他曾脱口出嫁给你是我这辈子最冲动的事，不过他却跟黄双安相守了41年，深情陪伴丈夫走完人生最后一段路。众人皆知白嘉丽与黄双安间谍情深，但其实他们的婚姻路一点都不容易。白嘉丽回想当年远嫁印尼，婚姻生活根本关卡重重，丈夫事业忙碌，让她只能借由画画排遣寂寞，最后还画出新的，甚至开了画展。而她那感性浪漫的心遇上的却是个务实派，曾经吃个饭都不合，白嘉丽才吃两口，黄双安却吃完要起身，她要求丈夫陪吃，她即使顺应坐下了，脑子却狂转想着工作的事情。某次两人起了争执，黄双安气到甩门而出，从小不知道口出恶言为何物的白嘉丽当下眼泪夺眶而出，黄双安很快地回头了，跟太太道歉。白嘉丽从中悟出了道理，反倒笑答，其实你刚甩门的动作蛮帅的，下次甩门前请先把家里的水晶灯锁牢一点，但这些都还不是他们婚姻的最大引爆点。白嘉丽其实梦想着拥有自己的孩子，没想到婚后才发现丈夫不但早有了小孩还结扎了，这些都没在婚前告诉相当喜欢小孩的他，让白嘉丽感到气愤又无奈，久久难以谅解丈夫，直到某天转念告诉自己，这可能是我的命吧，学会了顺应上天的安排，不强求，把丈夫的孩子当成自己的来疼，反倒开始品尝到夫妻之间的甜蜜与幸福。然而正当白嘉丽享受丈夫的疼爱与婚姻幸福之际，60岁后的黄双安病痛不断，并且诊断出罹患肝癌，被宣告只剩几个月的寿命，但白嘉丽还是坚强地承受了下来，加上黄双安坚定求生，两人用爱与意志力对抗病魔。黄双安自确诊起在爱妻寸步不离的陪伴下竟活了足足18年，直至2018年于美国因肺炎病逝，在爱妻白嘉丽的怀里安然离去。但他还是因痛失挚爱而沉寂好一阵子，最后在家人陪伴下走出丧夫之痛，宣告往事已逝，新的世界等待我们去拥抱。2020年出版了自传《白嘉丽回眸》，将跟黄双安点滴故事分享出来，表示从婚姻中得到的体悟就是礼让，不骂人，不强求，
这是他守护爱情长达41年的最大秘诀。此外，他也在接受专访时透露，公司现在由黄双安的孩子与高阶主管管理，而我得到了真善美。白嘉莉是一个浪漫的人，可是黄双安是个务实派，生活中只有工作和吃饭。一上桌，白嘉莉还没吃进两口饭，黄双安已经吃完离座了。白嘉莉说，我还没吃完呢。怎么样？黄双安一头雾水。你应该坐下来陪我吃。黄双安人坐下了，可是不停地问，吃完没有？还没吃完啊。也不陪白嘉莉说话，只是满脑子在想事情。类似生活细节差异层出不穷。起先白嘉莉还会不高兴，问题是黄双安根本不知道白嘉莉为什么生闷气。到后来白嘉莉也想通了，两个人要互相给对方空间。在白嘉莉的坚持下，属于他们真正的家在婚后第二年终于建构完成，包括找房子、自己画图，一改再改，一草一木重新打造，都是白嘉莉的心血结晶。黄双安看白嘉莉做事实在要求太仔细，常跟白嘉莉说，可以了，不要这样子，一切都是身外之物，我们所拥有的都是向上天借来的，看开一点。进入60岁之后，长期过度劳累的黄双安身体开始出现一些病痛，但陪在他身旁的始终是白嘉莉。黄双安曾经因为肠癌开刀，手术后白嘉莉整整守着他14天没有离开病房半步，白嘉莉困了就在他床边绑一个铃铛，要他如果有事随时摇铃叫醒自己。后来手术非常成功，黄双安又恢复了生龙活虎，白嘉莉很自豪，是她用爱把自己的丈夫救回来的。时间见证真情，很多人常跟黄双安说，黄太太好漂亮，黄双安的回答是，她的心更漂亮。多年来台湾一直传言白嘉莉是黄双安的第4个太太，但白嘉莉从不变白，事实胜于雄辩，白嘉莉是这个家唯一的女主人，始终都是，无需解释。2018年10月2日黄双安病逝于美国，在白嘉莉怀里合眼熟睡了。今后即使没有她的陪伴，但是她的爱依然与白嘉莉同在，一直会陪着白嘉莉到永远永远。白嘉莉出生于台湾，籍贯甘肃，是活跃于60年代的台湾著名电视主持人，主持的节目形态大多是歌唱节目。60年代野艳的白嘉莉领导流行如台视、群星会、欢乐周末、莫忘今宵等综艺节目，代表作品有《新娘与我》《我永远是你的》。如今已经70多岁的女星白嘉莉，当年家喻户晓，有最美丽主持人封号。白嘉莉当年忙到搭飞机南北作秀，包括高雄蓝宝石歌厅，只要宣传车写白嘉莉来了，歌厅就爆棚，生意好得不得了。我也曾在台北7重天歌厅演唱，曾遇过我到场时其他女歌星故意把我的歌唱掉了，本来不能重复，但观众听我唱就很开心，完全不在意。我很幸运，当时如邓丽君、于天上节目唱歌只领800元，但我可领6000元的主持费。虽然已离开演艺圈40多年，白嘉莉仍旧维持曾是艺人的自觉与专业，每次现身依然光鲜亮丽。她说，虽然我不在演艺圈，已经离开一段时间，但现在是过去与未来的成绩。我上飞机前就已经在家里把妆发穿着都弄好，当然在家里就不会化妆。由于她29岁便离开台湾，所以许多知名景点如阿里山、日月潭等都没去过。最近返台定居的她说，我什么地方都想去，什么都想吃。现在孑然一身，做好自己想做的事。